知道大不大？2条，中了2条，哇！大家好，我是树大少，现在出来收夜钓竿。这有一只，咦，有情况哦，哦，蛮大的。这个沙滩尾非常漂亮，昨天我放了3只在这里，这里，哇，这里也中了。这条也蛮大的，厉害厉害！这里也有一只，这只绳子远远的，应该没中。你看这位置，哇，太爽了！2条都很大，不错啊，不错啊！开头2只就中了。先把它拿到一起。我天，太激动了！2条大鲶鱼，这种几率太小了。有中2条的，但是没有试过这么大的，2条都是这么大。高光时刻。这种沙滩尾最容易中鱼，那鱼晚上都喜欢到这种滩头滩尾来找吃的。这里有一只，绳子是拉得很紧哦。哦，有一条，不是很大的。哦。哇，这地方太难走了。这底下也有一只，哦，中了，又中了！哇，今天的运气太好了。不知道大不大。2条，中了2条，哇！哦天哪，这种几率太低了，啊！这个必须要出超网。哎呀！太爽了，2条都是大的。今天运气实在爆棚啊！2条这么大，主要是今天的位置好啊，都是很难走的。基本上人烟稀少，没有人干扰过。这里放了几只，这只没中，这只也没中，这只中了，中了条小鲶鱼，直接来。没中，这是最后一只了啊！给大家看看收获，都在这6条，有2条小一点点，有4条比较大。今天收获非常可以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拍到这了，喜欢的点点关注，下期再见。